来啦！3天饿9顿的北极熊打算去捕猎小海象，这让海象群吓得赶紧将幼崽给包围起来。虽然海象的体型比北极熊大很多，但它们到了陆地没啥战斗力，因此它们能做的只有将幼崽给包围起来。北极熊找了半天都没有看到小海象，这让它气急败坏，跑去攻击海象。结果海象皮糙肉厚，这让北极熊啃了半天都没有咬穿海象的皮肤。北极熊实在没了办法，只好去捕猎别的动物。北极熊的嗅觉比狗还灵敏几倍，因此它已经发现到了海豹。为防止海豹察觉到北极熊从水中靠近，海豹的视力非常差，加上北极熊的皮肤是白色，这让北极熊来到它身边都没有察觉到。